大家好，欢迎来看我这套视频。在正式开课之前啊，我在这儿有一些话需要和大家去说的。第一点呢，我这套这个课程，不会讲这个 C sharp 语言的基础，比如 C sharp 里边循环 if 语句怎么写啊，怎么定一个类，然后 C sharp 里边怎么读写文件等等一些 C sharp 呀、.NET 基础的东西，我不会再去讲了。因此呢，大家如果说没有像 C sharp 呀、.NET 的一些基础的知识，大家先去补一下那方面的基础知识吧。主要指的就是说，像这个 C sharp 语法，我不用去多说了，整个的面向对象啊，这个面向过程那些语法呀，都要去掌握了啊，包括说像这个。C sharp 里边怎么读写文件的，这样一些基础的东西，大家自己去补充，包括说字符串怎么操作啊，什么 list、array list、这个什么 dictionary 等这些基本的数据结构，我在这不再去给大家去讲了。但我课程里边关于这个像这个什么异步编程、像 link、像 lambda 表达式等这样一些重难点的东西，我给大家去重点去给大家去讲一下。另外包括说像数据库。包括是 HTML、JavaScript 等这样一些基础知识，我在这课程里面也不会涉及到，否则我这课程太膨胀了啊。所以说，对于这样一些数据库啊、HTML 啊、JavaScript 啊等这样一些基础知识，大家也自己单独去补这方面的东西吧。那么我的课程里面主要涉及到一些 .NET 里边的一些高级的一些技术，包括说异步编程，包括说 link、lambda 式，包括说这个日志啊，像这个依赖注入啊，包括说 EF call 啊，ASP.NET call 啊，包括说怎么做一个大的项目啊，DDD 啊等这样一些东西，我的课程里面都会涉及到。在课程的这个，我现在啊，我在录这课程，因为是这个在讲到中间的时候，我补录的这一节视频，所以说在这之前啊，在我录这节视频之前，其实前面的那些link 呀，这个那些东西，包括 EF call 那东西都讲完了。然后后边我现在正在讲的就是 C sharp 新语法以及这个 ASP.NET call，后边我还会讲 DDD 啊，包括还会讲一个项，相当于中间我是临时插入这么一个视频。那么有一点需要给大家去说的是啊，我这个标题上面写的是 .NET 6，甚至以后我可能会改成 .NET 7，但是其实大家会看到我这课程，像在 ASP.NET 之前，我讲的都是这个 .NET 5，别人可能会说，你这个是骗人嘛，对吧？进来之后我学的 .NET 5啊，因为这个在我开始讲这个 .NET Code 的时候，那时候的最高的版本是 .NET 5，那时候还没有 .NET 6呢。在我现在这一刻啊，微软已经开始出了 .NET 6的这个叫做候选版，在下个月将会发布这个 .NET 6的正式版，所以说在我开始讲那些依赖注入、日志、EF call 等那些时候呢，还是用的是 .NET 5，那么，包括那时候也是用的 VS 2019加 .NET 5开发的，因此你别说我忽悠你啊，但是从这个 ASP.NET call 那部分开始，我用的是 .NET 6以及这个 VS 2022来开发的了，那么。有人说了啊，那你这个前面那些用 .NET 5讲的时候就浪费了，我就不学了。不是这样的啊，就是说，我前面那部分用 .NET 5讲那部分内容啊，包括用 VS 2019讲那部分内容啊，那些知识无论是到了这个 .NET 6、.NET 7、.NET 8、.NET 9里边都不会变的，那些都是一样的。那么。我的课程我一直在强调，我的课程不是微软的文档的翻译，就是说微软文档里边已经讲的东西，我再给你讲一遍有啥意义？我不想变成微软文档的翻译机，我想我的课程里面更多渗透的是一些微软文档里边没有的东西啊。第一个，我会把那些知识给你梳理出来，哪些重要，重点给你讲。不光你教你怎么用，而且它的原理是怎么回事，我给你掰开了揉碎了给你去讲。有一些东西很少用到东西，甚至我认为那玩意儿是坑的东西。大家千万不要用的东西，我在课程里面不会给你讲，甚至告诉你说这样这个东西不要去用。所以说，第一个我的课程不想做微软的文档的翻译机，我会重点的给你掰开了揉碎了那些微软没给你讲的原理的东西，我给你掰开揉碎了给你去讲。对于那些微软一些坑的技术，一些在项目里边不会去用的技术，我不会给你讲，而且会告诉你说这玩意儿不用去学。那么，而且呢，我更多的我的课程里面是一些思想性的东西，就是这样一些不变的东西，就是哪怕微软到了微软出了 .NET 10，我讲的内容还是适用的这样一些东西。我的课程是想变成这样一个东西，这是我一直在努力的目标。相信已经跟我学过一段课程的同学，应该对于我这个讲课理念都有理解。那么，
所以说，哪怕你看到我这课程的时候，比如说微软已经出了 Dotnet 8、Dotnet 10了，我相信我拿 Dotnet 5讲那东西，同样你会获益的。而且我写那个代码，应该 Dotnet 5里边也有，Dotnet 8，不能说800里边，至少到 Dotnet 8、Dotnet 9、Dotnet 10里边，应该还是可以用到的。OK，所以说，不要在乎版本这个东西啊，版本没那么重要。OK，我相信到 Dotnet 3里边你学的东西，你到 Dotnet 6里边一样用。OK，所以说不用太在乎这个版本这个东西。那么，当然啊，确实用的时候你还得注意，因为这个 .NET 6包括这 VS 2022里边新建那个项目的那个模板，就和这个2019 .NET 5里边不太一样了。这个后边我会教大家怎么样的这个去适应我这个版本的一个问题，后边我会再插一节视频的。有人说，哎呀，这个 .NET 变化太快了，学不动了呀。我告诉你啊。第一点，这是 IT 行业发展的客观规律。如果说一个知识今年是这样，8年之后还这样，这个行业没有发展了。一个有发展的行业，它一定是层出不穷，然后的话，各种各样的新技术出现的。如果说一个行业，10年前还是那样，对这个行业没有什么前途。你既然选择了程序语言这个行业，那必须能够要适应到这个行业的发展，否则你别干程序员。OK，你扫大街去，10年前扫大街和10年后扫大街是一样的。选择了程序员，就要适应这个行业的这个发展。而且其次啊，这个编程技术的发展啊，新的版本的出现，都只是新增了一些新的特性，优化了这个之前的一些这个技术。那你之前学的东西，到新的版本里边，几乎仍然是可以立即在用的。是吧？你比如说 .NET 6到 .NET 5，它出了一些新的东西，但以前你 .NET 5里边学的大部分东西都可以到 .NET 里边继续用。那么，比如说 .NET 5，假如说这个知识是100，那到了 .NET 这个6里边，它可能多出了5，是吧？到 .NET 6里边变成了105了。但你之前学的那100，或者之前学的100里边的99，到 .NET 6里边仍然可以用的。因此啊，这个不要说什么 .NET 变化快，学不动了。所以说，第一点就是这是必然的一个客观规律。第二点的话，之前学的绝大部分内容你都可以再用。第三点的话，就是它只是增加了很少的一点新的特性，不要抱怨这个。OK，程序员就应该如此。所以说，如果大家同意我这一点的话，请立即把我这个视频转发。行，我额外补充这一点就到这儿，大家后边继续开始听我继续扯吧，好吧？好，继续听课吧。